埔里图书馆的户外广场充满欢乐气氛，在入口处民众席地而坐，静心聆听 Butterfly 交响乐团户外音乐演奏，在树荫下则有亲子间享受手作蝴蝶工艺的乐趣。很好，小朋友很开心，因为我们在家不一定会做这个，所以他很有兴趣。我们图书馆今天在这边教小朋友做的这个是蝴蝶饰品，然后就是我们会让小朋友做两只，其中一只会做成像戒指的形状，让他在手上可以做舞动，会像蝴蝶一样。那另外一只我们会贴在我们的音乐会的背板上面。那因为我们这次做的是蝴蝶文创市集以及音乐会，所以我们就是搭配这个主题，然后做蝴蝶饰品这样子。对，就是亲子可以一起来做 DIY， 就是大人小朋友都可以一起来做这样子的手作的部分。此次活动以草地阅读为主轴，现场安排的志工为小朋友们讲故事，绘本是优质亲子互动的重要工具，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建立亲子绘本共读的观念，同时也要推广阅读风气。我觉得说就是你只要选一本好的绘本，然后照着上面的文字语气好好的跟孩子说故事，这样就够了。那个我觉得这是最好的一个陪读的方式，然后让孩子慢慢的去体会到从书中获得的乐趣，或者是一些生活的一些知识之类的，慢慢随着他阅读的量越来越大，自然而然他就会喜欢书。有悠扬的古典音乐声，还有各式各样创意手工艺品摊位可以逛，对在地人来说，能在埔里能够举办这样的活动，亲子间能活络情感，也是一种生活中的小确幸。我觉得很用心，因为它不会太浮华，然后就很实在，然后又有音乐，小朋友又可以做这个，又别的小朋友，很好。让我觉得我们住在埔里很幸福，然后不管老的小的都有活动可以做，然后生活得很愉快。结合蝴蝶音乐会及市集的草地阅读节，好玩休闲又可以阅读，副议长潘英权希望活动能够经常性举办，让民众享受埔里的生活美学，更看见孩童们阅读的幸福笑颜。民意新闻洪一伦埔里采访报道。